人是 something that you do, 而不是 something that you are。每次我跟同学说我在做飞秒纳米分辨光学实验，他们都问我会穿越吗？聚会的时候，每次我说我要早点回去照看我的小鼠，他们都以为小鼠是个师妹。写代码不枯燥啊，我今年就用自己写的代码给猫祖祖做了一个自动洗猫机。跟不同专业的同学们交流，总是能得到很多新鲜东西。纳什均衡、囚徒困境、时空曲率、霍桑效应。吃货搞学术，我当然有一半是为了吃了。动物外边有一家靠垫，拿着你发表过的论文去呢，可以打折，影响因子越高，折扣越高。所以说，努力发 paper， 为了免单而联动。欢迎加入山鹰社，有机会在珠峰上被求婚哦。他现在跟他妈妈打电话都会忍不住说 unbelievable pick C 位，跟我们视频他都听不懂了。师兄，我还是睡不着，要不你给我念书吧。好的。 abandon abash abateAbbreviate, abdicate, call. 在北大刷夜是什么样的体验？囤精神食粮的地方才是真正的深夜食堂。我们是微纳米加工实验室的超顶尖，所以在这里刷夜绝对没有雾霾。我们刷的不是夜，是星星。跟随大师去英国参观顶尖博物馆，亦或是去美西跟随学术大咖学习，和各国小伙伴在模拟联合国大会上纵论国际局势，亦或前往瑞士、越南、卡塔尔比赛支教考察，北大每年都有300多个国际交流项目，让你与世界对话。还有来自各领域的大佬经常空降校园，与你零距离面对面。北大每年开设5000多门本科课程，拓扑学、疾病侦探学、舌尖上的植物学，翻一遍课名列表都觉得长了不少知识点。除了高考录取的专业以外，北大其实还有二次选择的机会呢。你可以选双学位啊、辅修啊，还可以选很多有特色的本科生项目。对 AI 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加入我们图灵班哦。这是由图灵奖获得者赵恩亲自设计的全新课程体系，和科研一线学者一起挑战科研极限，想想就有点小激动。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外交官。大一结束的时候，我选择了 IO and IPP 项目。今年暑假，我和来自世界各地的小伙伴在联合国进行了4周的实习，共同探讨世界能源问题。北京大学医学部欢迎你哦！撸串的时候，师兄会用吃剩的鸡骨头帮你复习外科常见骨折类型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法学院的模拟法庭，今天来欢迎报考新闻传播学院。一张劳动合同纠纷案。欢迎报考北大新科，和我们一起在计算机编程界最高国际赛事上体验最后30秒绝杀摘金。欢迎报考考古文博学院，我们不仅挖坑，更用前沿科技百度今天和过去。一个北大人，你应该会打卡很多内容，比如看过博雅塔亮灯，走过未名湖的四季，在古建筑里上过课，还有带上帐篷、棋牌和小伙伴排队一起领十佳歌手赛的票。待久了就会发现，北大不仅是个大学，还是个生态保护区，这里有1000多种动植物跟我们生活在一起，很多都濒临灭绝。这是飞来的新客人，黑天鹅。
你会对这个园子心生敬畏。北大原本就是皇家园林的一部分，园子里一块不起眼的小石雕可能都是文物。一个北大人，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你都会浸染上这座园子理想主义的色彩。它教会你仰望星空，更教会你脚踏实地，不务空名。一个北大人除了关心自己，更会关心这个世界。当一个北大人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你应该自己来体验。